嘿，大家好。今天来跟大家玩一个好玩的东西。就是一个网站，无论所有网站，什么网站，都可以生成一个二维码。这个有什么用呢？就是说，有些是那些什么QQ 啊，那些什么限广告的，限广告的，你可以用到这个二维码。限广告，限什么什么的。有一次就是说，有一次就是说，我有一次是很久了，是打一个，在 QQ 里面打一个我网站的一个广告，打一个我们网站的一个广告，就是说发出去了，它是显示，在你们QQ 空间的，但是就是说，它不在那个QQ 空间里面，就是朋友圈，相当于朋友圈里面，就是在你内部，就不是在外部宣传，但是你们看不见的。这个是有点那个啥的。现在我们用到这个二维码，如何生成一个二维码？文书是一个插件来的，至于那个，就是一个插件。这个生成 QQ 二码生成器，我用的不是这个的，但是我试一下这个。不行，我用回以前那个吧，找不到，扩展，可以找得到这个。我刚开始就是用这个，添加。好像网络有点慢，会不会出现错误呢？像刚才一样。稍等一下吧。吃屎了是。不行，要用浏览器去，用谷歌浏览器，去使用的。暂停一下。现在是用谷歌浏览器了，是一个谷歌浏览器。现在已经安装好的了，我删除给你看，是可以安装的。就是 QQ 啊，国内的浏览器可能不行。添加。可以了，已经生成了。我们先打开一个网站，打开什么网站呢？打开阿景这个网站。生成。你截这个图下来，你等一下你试一下，就可以找到这个网站了。
因为我就不用手机来演示一遍了，我来自己测试看一下。等一下，你这个，如果我还拿到一个，我还拿到一个来测试给大家看。拿个另外一个来测试给大家看，拿个什么好？拿个这个吧，360。拿这个生成，你们再截图来扫一下看一下。一下子进入了。这个就是一个二维码的功能，你们可以打一下广告就不被发现一个二维码。就是说，如果你是很光明正大的打广告，可能就有点麻烦，可能就要被限制。今天的一个分享，一个小插件，就到这里了。谢谢大家收看，下期见。